我叫白念微，祖上3代经商。自姑姑坠地后，我便是世人眼中含着金汤勺的扬州首富千金，万贯家财等我继承。然而天意弄人，自小我便遗传了我娘的绝症，全城大夫都束手无策。神医，我闺女又流鼻血了。小小姐这遗传病会让她气血亏空，唯有成年后找个吉阳之体的男人做相公，阴阳调和后才可痊愈啊。后来阿爹以180车嫁妆悬赏全城，终于找到一对吉阳命格的双生子做我的童养夫。这未来夫君呐，只能有一个，哥哥与弟弟2选1。微微啊，你想要谁呀？自然是要长子，双生次子生来不祥，哪配得上首富千金？错了，我女儿喜欢的才是宝，不喜欢的就是草。大哥哥，是你，我终于找到你啦！你还记得我吗？小时候我走丢，是你送我回家，我便把玉佩送给你。原来是你啊，我都忘记了。阿爹，我要他做我的小相公。让我炽热一束光，点燃世间的虚妄，心的花火。1书书到底，2书白发齐眉，3书子孙满堂。没想到一眨眼呐，小丫头就长成了大姑娘。微微啊，今日你便要出嫁了，只可惜你娘亲走得早，只能由我送你了。哎呀，真怕你会在夫家受委屈。阿爹放心，这些年我虽在养病，与盛大哥见的不多，但我相信他会是个良配。也罢，他为你冲喜，你这遗传的绝症便有救，此生啊，定能平安如意。都是镜花水然而大喜之日，我没有等到娶我的新郎，是等来他的棺材。婚事成了丧事。家生昨夜失足沉塘，今日前来，只为给他退婚，还请念微小姐节哀顺变。什么？没想到啊，这盛家长子竟英年早逝。他明明有大好前程，还有个娇软未婚妻啊！盛家本就家道中落，现今只剩下个面貌狰狞的双生弟弟，如何撑得起世家门庭？白兄，咱们这亲家真是有缘无分啊！不可，我女儿的命还在等着救。兄终弟及，长子既亡，次子便继承他的婚事，换作我白家冲喜的赘婿。我叫白念微，是扬州首富之女，自幼遗传了娘亲的绝症，阿爹便为我寻来吉阳之体的童养夫，给我做救命良药。然而大婚当天，我却等来未婚夫死讯，为了小命，只好换新郎，王府的双生弟弟盛廷安。盛廷安，我知道你是被逼入赘，我们虽毫无感情，但我会对你负责的。毫无感情，也对，不才冒丑，怕脏了你这位娇滴滴小新娘的眼。正好，我也不喜欢病殃殃的女子，索性分床睡，各不相干，如何？你分床睡？从前我见盛家的次数屈指可数，每回只为见见我的未婚夫，甚少与盛廷安碰面。只听闻这小叔子冷若冰霜，是个极不好相遇的人。如今一听他这带着刺的话，日后怕是要跟他成一对相看两厌的怨侣了。可大夫千叮咛万嘱咐，我若不跟他生米煮成熟饭，我这病可就……该怎么开口呢？大周婚俗，新婚夜得吃上一碗花生汤圆，才能团团圆圆。这是阿爹亲手给我做的。尝尝看。糟了，这汤圆不对劲儿。8个花生汤圆儿，自然是生8个。白念微，你小男人想疯了！倘若今日的新郎是哥哥，你可还会用这种下作手段？还是说早已投怀送抱？
翻云覆雨。什么下不下作的？你是我赘婿，小姐肤白貌美大长腿，你哪儿吃亏了？今日本小姐要定你了，你不从也得从。你没毁容，你生得和你哥哥一模一样。他眼角这颗泪痣好熟悉，他不就是当年那个大哥哥吗？从前还以为是我记错了，没想到难道一直以来我都认错白月光，选做未婚夫？小新娘，我与哥哥你可分得清，就算后悔也来不及了。那是谁镜中梦游啊，梦里水月镜花，遗憾辜负我的满地呀，满世界是罪啊，爱被说的廉价，真心被践踏。缘分真是妙不可言啊！原来你才是我幼时藏在心底的大哥哥，幸好没睡错人。520两银票，博美男一笑。初次成亲，多多指教。这些便是给夫君的私己钱。不愧是上古世家，老狐狸生的狐狸崽儿，打得一手好算盘，用完就扔。在你眼里，我便只值20两吗？美男好，美男妙，美男相公顶呱呱。哎呀，嘴毒是毒了点儿，但香香软软还挺好亲的。不好了，老爷，小姐又流鼻血，犯病了。不是，分明是郎君身材太惹火，想男人想的。但当年我认错时，盛天安为何任由他哥哥冒名顶替这桩婚事？他就那么讨厌我吗？不才冒手，怕脏了你这位娇滴滴小新娘的眼。正好，我也不喜欢病殃殃的女子，索性分床睡，各不相干。算了，女追男隔层纱，日久见人心，没有感情，那就培养感情嘛。令千金如今脉象平稳，这是阴虚之症有所好转呢。但一回不行，还得多来几回。多来几回？微微别慌，1碗花生汤圆啊，足以扑倒他。不行，多来几碗，爹给你下猛料。爹知道这门婚事委屈了你，但眼下全城也找不到第2个吉阳之体了。等你病好了，便将这赘婿休了。男人如衣服，下一件更好。爹，我这辈子就认定这一个夫君了，不撞南墙不回头。盛天安去哪儿了？今日不是赘婿回门吗？我特意换了身衣服。小姐，姑爷他独自回家了。我的好大儿啊，请将我们白发人送黑发人，为死的不是你这个丧门星啊！平安，如今盛家门庭衰落，你以为首富千金的赘婿，你便找妻主支个1万两黄金如何？这等行径我不做，况且白念微并不喜欢我，何以为我3万金？废物，一个女人的心都抓不住。如果你哥哥还在世，那还有你什么事？这赘婿回门，正好碰上兄长吊丧，若非大少爷英年早逝，二少爷怎么捡漏娶了个首富千金？但这婚事啊，到盛宇年头上是正儿八经的成亲，到他头上便只配入赘做倒插门呢。毕竟俩人虽是双生子，可一个耀眼若天阳，才高8斗，一个暗淡如微尘，资质平庸。自小我便是兄长的影子，你们盼他美玉无瑕，甚至要将我与他相似的脸藏起来。我的未婚妻当拱手让他，我的诗篇亦为他所用，你们可曾正眼看过我？可我又何错之有？只因为双生弟弟，天下孤星，不该出事吗？我不信命，我不比哥哥差，也不靠你们分毫，我绝不会再做违心的选择了。逆子，你竟敢反抗！来人，上家法！
谁敢动我夫君？相公，痛不痛啊？你叫我相公？哎，儿媳呀，你来了，我们在教训逆子呢，不碍事儿的。哼，他是我白家的赘婿，生是白家的人，死也是白家的鬼，你们凭什么滥用私刑？既如此擅作主张，那盛家欠白家的账，便等着将祖宅卖掉，喝西北风，才一笔勾销吧。不要啊！身上的伤可好些了啊！对了，相公，我见你行李装的都是书，想来你受科举的念头，便命人给你收拾了间书房，往后你可以在那温读诗书。还有，以后都不必戴着面具，盛廷安就是盛廷安，不是谁的替身。往昔暗沉不可追，我为无父，拨云见月明。你为何脱衣衫啊？娘子今日为我解围，不是贪图我这续命的药炉子吗？便当礼尚往来呀。我没有，你都受伤。是这受伤了，可那还好好的。愿师傅记住，随时。从前怎么没发现盛廷安是个闷骚的男狐狸精呢？外表阴沉，紧握着腰的手掌却那样炙热。小姐，这是您要的避子汤。阴虚之症还未痊愈，若是怀上孩子可就难办了。等以后再要一个宝宝吧。于微微而言，我只是解药，她又怎会想着与我有孩子？微微，是你给盛廷安购置文房墨宝？爹，别乱扔，这可是稀罕物事，我费了好大劲儿寻的。糊涂呀，微微，他只是赘婿，便该任由白家差遣。你若让一个男人考取功名，来日他位极权臣，高处不胜寒，到头来只会记恨这寄人篱下的赘婿头衔，将你弃之如敝屣。盛廷安绝不能参加科举。若我说是我贪慕虚荣，想做状元夫人呢？白家贵为扬州第一商贾世家，供一个状元郎出来还不简单吗？若他金榜题名，位极权臣，那就是官商结合，财通八路，谁会与金元宝过不去啊？若他榜上无名，我休夫另嫁便是。这下能应付老爹了吧？这才对嘛！我的女儿不该为一个男人委曲求全。这样啊，就算阿爹不在，你也能安稳过日子。成亲3个月以来，我与盛廷安的相处宛若冰火两重天，白天客气疏离，互不相干，夜晚各取所需，隐秘缱绻。我知晓这桩婚事到底是强人所难，可我总以为日子久了便会好的。然而春闱在即，我却发现他背了一本账本，上面密密麻麻列着清单，大到华衣墨宝，小到油盐酱醋。原来他始终将我当作外人，纵使我想修补我与他之间的关系，也走进不了他的心。相公，你算得这么清，是早有预谋摆脱白家。我会给你想要的一切，但求妻主届时一封放夫书，还你我自由。从未想过，有的人在计划未来，有的人早已计划离开。放夫书，从未想过，有的人在计划未来，有的人早已计划离开。盛廷安，本小姐家住金山银山，要什么样的男人没有？你想桥归桥，路归路，我自会如你所愿，不做纠缠。但你最好祈求自己高中状元，回馈白家，白家不养闲人。我放不下千金身段去问盛廷安，这段时日里是否对我动过心，他也无法抬起狭隘自卑的眼，正视自己的心。世间夫妻，或许便是因为一个以为会挽留，一个以为不会离开而渐行渐远。
南辕北辙。一千个美的从前都徘徊在同的小姐，顾意要上京赶考了，这一别不知归期，你不去送送他吗？我送他做什么？他还能走丢不成？小姐就是嘴上逞强，心里还是舍不得，否则怎会日夜在佛前祈福，盼顾夜衣锦还乡？找不到牵引的线，还是错过。一千个美的从前都徘徊在同的边，相思无人奉劝。这盛庭安鱼跃龙门，成了炙手可热的状元郎，如今还抱得美人归，当真是春风得意。哎，奇怪，这一顶花轿总有2位新娘子等候，他与他，状元郎该如何选择？白念薇，你不是我的亲娘，你我早随着一封放夫书，恩断义绝。情丝盘踞，卷一岁无爱，保有无尽的又梦见你这个讨厌鬼了，这么久了，寄回来的书信也是那样冷冰冰的。扬州旧雪微笑，京都却已花团锦簇。盛庭安，京都女子那样好，你怕是再也不会回来了吧？可就算你不要我，也没什么大不了，男人都是靠不住的。幸好我还有爹爹在，也有那么多金元宝在呢。不好了，小姐，白家商铺遭朝廷查封，老爷气急攻心，猝然病逝。我不信！封，这封上，金银珠宝通通搬走，一个铜板都不准剩。白大小姐，这老头的棺材便留给你了。扬州商贾督白家督战鳌头久矣，便使了阿杂手段陷害白家走私。爹爹将我保护得太好，以至于面对这些风雨时，我竟不知所措。可再害怕，也要挑起白家的大梁，否则爹爹在天上见了，定会急得团团转。我将下人遣散，诸事安顿后，忍着伤心操办爹爹葬礼。首富千金，一朝跌落泥泞，能再飞回高贵的枝头吗？白家老爷向来乐善好施，谁知竟做走私这等贪恋钱财的脏事，如今谁不避之如蛇蝎？小妞儿，这葬礼办得这样寒酸，要不然你卖身葬父如何呀？去你大爷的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状元郎簪花游街，衣锦还乡，闲杂人等速速退避。当我们闻到酒香木桶里飘香的雪莉，眼前几年时间又换作了花瓣再去。老爷请来小个仔细，吐火吞刀，对我不过小计，我教他飞鱼要身心不移。从未想过重逢之时，他金榜题名，簪花游街，是世人眼中前途无量的状元郎。而我家道中落，为父送葬，是世人眼中孤苦无依的落魄千金。尽管他是赘婿，我为妻主，可一夕之间却已天差地别。将他带下去，剁了这双猪蹄，给我家娘子赔礼道歉。别怕，乖乖，没事了。相公在，相公回来了。相公，你怎么回来的这么迟？只剩我。后来，盛庭安带我离开了扬州这片伤心地，前往京都任职。他说圣上器重，被破格擢升为翰林学士，在外给了我最大的体面，锦衣玉食，杜绝鹰眼，在内相敬如宾，绝口不提休夫之事。我们似乎真成了一对平凡的夫妻。直到长公主痴恋他的绯闻闹得满城皆知。你便是盛学士的糟糠妻，听说你出身商贾之家，士农工商，商最末。你来京都3个月了，从不参加贵女宴会，也不知是你不合群，还是盛学士觉得你上不得台面。毕竟盛学士因是个末流赘婿，对仕途有影响，才迟迟无法升官。依本宫看，你不适合当盛庭安的官夫人。这一世，随云逝。
依本宫看，你不适合当盛廷安的官夫人。微微，回来了。朝廷赏金下来了，从前我在白家花费的银子，如今尽数归还，你清算一下。1万两银票，还是到了划清界限这一天。终于能够不见微微，堂堂正正的站在他面前了。盛廷安，我想你了，别说话。最后1万是你欠我的，你说的对，我就是贪图你身子，今后便不劳烦圣王君。盛廷安是君子，怜我孤苦无依，自然没在我最绝望的时刻落井下石。但我与他早就该像一开始说好的那样，与他一封放附书，还彼此自由。况且京都规矩多，我只会拖累他的仕途。我还是愿意做异于水乡里最平凡的女子。心中逐末愁。我想继承阿爹的事业，但为了躲避仇家，便跋山涉水的带着1万两银票到西域经商，隐姓埋名为白绫。在盛廷安眼里，我应当是个肩不能扛、手不能提的娇气大小姐，他怕也想不到我能远赴极寒之地吧。纵使女子立业艰难曲折，这一次我也不会退缩。然而，大夫，我的病不是痊愈了吗？为何如今又复发了？你如今的阴虚之症，皆因腹中胎儿牵动所致，孩子生下后也会遗传。孩子，我喝下避子汤，竟还是出了意外。还请大夫给我备一碗红花汤，我不能让孩子来人世受苦。小姑娘，别担心，你母体的阴虚之症已非绝症，到她身上也只是小毛病，她成年后就会痊愈了。你若是不要这孩子了，将来你的身子也很难有孕。这会是我唯一的宝宝了吗？后来我怀胎10月，生了一个贴心的小棉袄，取名为白璎珞。眼见他从努力向我爬来的婴孩，长成3岁索要娘亲抱抱的小妞，他就像上天赐予我的礼物，温暖了孤身在异乡的我。而我在西域开的胭脂铺，生意一蒸蒸日上，人人尊称我一声白东家。我虽自幼养病，但耳濡目染下，也跟阿爹学了些经商手段。不曾想这花里胡哨的套路，在人心淳朴的西域竟有奇效，因而这胭脂铺才能声名鹊起。西域虽好，但美中不足的是劫匪猖獗，占山为王，商贾苦不堪言。不好了，东家，小小姐被帅匪绑了，说是不拿出1万两黄金就撕票。什么？白东家，别击鼓鸣冤了，本官实在束手无策，衙门才几个兵啊，这山匪可是地头蛇，横行无忌。3年里，多少大户人家的孩子都被绑了，你还是乖乖准备赎金吧，这样起码不会承受丧女之痛。难道就任由他们欺凌百姓吗？除非你能让更大的官儿撑腰。听说有位权臣，此时恰好途经西域。瞧，那位会是本朝的风云人物盛廷安，入朝以来奉上无数锦囊妙计，立下丰功伟绩，深得圣上器重，当真是风光无限呢。只可惜不知因何缘故，竟放弃宰相之位，甘做游历四方的巡抚大人。盛大人们举心下凡，倒是颜如玉，但听说这样的好男人是个妻管严，妻子还常年冷落他。成婚这么久，想来是感情不睦，连个一儿半女都没有。果然我前脚将这个赘婿休了，后脚盛廷安就二婚了。兴许娶的就是那位给我下马威的长公主吧，挺好，都挺好。他有他的新生活，我也有我的小日子。只是如今为了女儿，不得不有交集。盛大人，这是邻桌的客人见你玉树临风，赠您的点心。
昔日山匪猖獗，求盛大人行奸贼，除恶患，还我女儿平安。果然是你，这自己无论过了多少年，如何变换，我都认得出。白念威，你竟逃到了西域。不露面，盛田安便不知道我是谁了吧？他作为君子，定不会对烧杀抢掠之事坐视不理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大当家，盛巡抚带兵来剿匪了。盛巡抚，老子何曾招惹这位大人物了？快将这奶娃娃押上城墙，做挡箭牌。盛大人，西域这小地方，何须劳烦您出马？您便打哪儿来打哪儿回，退兵吧，否则老子便宰了这奶娃娃。你在逼本官做选择？哼！你以为本官会在意一个孩子的性命吗？牺牲他一人，换取无数孩子平安，不是很划算？今日本官便是要踏平此处，一个都不能活下来。盛大人，没想到在这场2选1里，你竟会选择弃一个孩童不顾，执意不肯退兵，真是铁石心肠。娘亲，你在哪里？一路害怕，不想跟你永远分开。那冷却在浮现不变。娘亲，我在天上看见美男子了。他的女儿长得真像他，乖乖的，娇娇的。不好，中计了！盛巡抚是故意放狠话，让我们掉以轻心，好救走小女孩。筹码没了，便只会溃不成军。杀！一个不留。大哥哥，谢谢你救了我，但璎珞要回家，娘亲找不到我会着急的。放心，有你这个小宝在，你娘亲自然会乖乖上门，哪儿也躲不了。啊，大哥哥，你该不会也暗恋我娘亲吧？也？我娘亲肤白貌美大长腿，你爱她爱得死去活来，是人之常情。但是你靠对牌边站吧，毕竟我娘亲很受欢迎，十里八乡的美男子都争着要当我后爹。乖小宝，本官位极权臣，天子宠幸，不说文曲星下凡，却也才高八斗，皮相更是不输世间任何儿郎。最重要的是，我愿凡事以你娘亲为先，奉她为妻主。她说往东，我便绝不会往西，所以我就不能插插队当你爹吗？不行，我才不会给我娘亲做决定，娘亲喜欢的才是宝，不喜欢的就是草。鼻血，我流鼻血了！鼻血，大哥哥，我流鼻血了！还不快传大夫！盛大人，应该只是小娃娃上火罢了，犯不着请大夫。不，他手脚冰凉，绝非如此简单。报！盛大人，孩子他娘找上门来了。小璎珞，没事了，吃了糖丸就没事了。娘亲，正值夏日炎炎，姑娘却穿得严严实实，是生怕自己露脸被仇家碰见吗？啊，民女不巧过敏，身上起了红疹，未免有伤市容，这才出此下策。暂且依你所言，本官不予深究。但不知这小奶娃得的是什么病？这些年这样的症状，我只在一个女子身上见过。Just break it to me softly, be straight with me, but gently, tender before you tell me. 为何支支吾吾不敢言？是怕本官识破这是阴虚之症，遗传自你。你知道我是谁？ Over a cup of coffee. Ow, ow. 为何不敢说？是怕我识破
这是阴虚之症，遗传自你。你知道我是谁？我见过软语开过的花，人算到说梦话。青丝盘几圈，一岁无啊，一把无尽的后怕。我敬你万千时光走马。微微，我将镇上请旨做巡抚，走遍大江南北，只为寻你。你的身影，你的音容，你的一切，我都刻骨铭心，又怎会认不出？盛庭安，难不成你想报复我？当年我家逼你做赘婿，你寄人篱下，想来是不好受。可如今你我恩怨已随着一封放扑书了结了，你都另娶新妇了，还不能冰释前嫌吗？我才没有另娶。白念威，这放夫书未过官府，便做不得数。京城谁人不知我是你白念威的赘婿？原来传闻中的妻子是我，那这些年我岂不是连累了他的生命，让他娶不着老婆？毕竟哪个女子乐意无名无分地跟着他？现在看来，他这样着急，甚至放弃了高官爵位都不惜找到我，也合情合理啊！盛大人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你想补办离婚啊？早说呀！盛大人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你想补办离婚啊？早说呀！你，我才没有另娶，更不要补办。微微，我没有同意你休夫，你凭什么不要我？我这些年人以赘婿自居，生是你白家的人，死是你白家的鬼。你要对我负责，不准再丢下我。几年没见，那向来阴沉冷峻、对我爱答不理的赘婿，竟像换了个人似的。这血然玉砌的小媳妇儿样，楚楚可怜。这一滴泪可真是逻辑。不对不对，色字头上一把刀啊！香口你酸得这么轻，是早有预谋摆脱白家。我会给你想要的一切，但求妻主届时一封放夫书，还你我自由。在我面前的可是睚眦必报的权臣啊！我不能被眼前的表象所迷惑。盛大人，你救了我的女儿，我很感激。这1万两银票便是报酬。我们之间就该像你当年那样，事事明算账，一码归一码。抽空找个时间办离婚吧。在我眼里，盛庭安曾经那样排斥做我家的赘婿，把我当作外人，必然是不钟情于我。我早就打消了对他的痴心妄想。可如今这1个月来，他却3番5次上门，大包小包的送，温言软语的哄。微微，开开门，见见我好不好？我给你带了最爱吃的枣泥糕，还有。忽然跃上却红尘是花3千，大雪零落的吃的我收下，孩子想吃，但请盛大人自重，别再来了。大人的事情真奇怪啊！幸好我白念威如今都是孩他娘了，坚决不为美色所动，屡屡请盛庭安吃闭门羹，生怕多瞧2眼便旧情复发。只是这厮死缠烂打的举动，实在是让我百思不得其解。莫非真是得不到的才是白月光？还是说这高高在上的权臣生怕被人扣上抛弃糟糠之妻的帽子？然而当我每次想去官府办离婚，了结这段冤家孽缘时，奇了怪了，连续1个月这些官差不是抱病在身，就是有事要议，排队都排到天荒地老了。无论如何，这文书都不能盖章。若是拆了本官的姻缘，本官便拆了你们这官府。懂？看官老爷请来小个仔细，吐火吞刀对我不过小计，我教他飞云要身心博弈。好可怜的小猫啊！
原来你还有小相公呢！如此可像是无声抵过千言，此一时唯与你才算做成全。连猫崽儿都成双成对，微微，我们再试一试，在一起好不好？既然这婚迟迟离不了，那便说明老天要给我们一次机会。我不想就这么放手了。我何处不如你意？你说，我一定改，改到你喜欢。盛庭安越是反常，我心里便越是发慌。曾经希冀的深情，如今没来由的摆在眼前，我竟不敢触碰。索性我一咬牙，一闭眼，想了个一劳永逸的好法子，中间请了个挡箭牌。盛大人可以不离婚，但这位是我新招的赘婿，名叫小白，你可愿意与他共侍一妻？白念威，你在羞辱我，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。盛大人，你淋了一夜雨，在这儿守着，就是为了看这屋子的灯灭没灭吗？夫人见过本官这样面如冠玉的，又怎会找那样磕碜的赘婿？定是在气我。他熄灯了，他真的熄灯了，他当真要与那个小白脸。本官哪里不如他了？为何不能只我一个？那啥，白东家，我都打听清楚了，你这前夫是个高官啊，我哪里敢跟他作对啊？我觉得咱俩这场戏还是算。再加5000两。好，那我就活。哎呀，你盛大人，你怎么能私闯民宅啊？微微，你是不是忘了，我们才是夫妻？微微，好微微，我求你了，别再推开我，我很好哄的，只要你说你不喜欢他，那就好了。我实在不情愿，他做二房，我做大房，好不好？我从未见过盛庭安这般委曲求全，更没想到会有一滴泪落在我的颈上。你哭了？我没想到上一瞬还埋在我颈窝哭唧唧的小赘婿，下一瞬就柔弱的晕倒在我的怀里。别丢下我，微微，你是我的脊柱，你怎么样都可以。额头好疼，不好，这呆子怎么突然发烧了？夫人，盛大人真的很在乎你，你怕是不知道吧？在京城，盛大人为你守身如玉，拒绝无数名门千金，连当朝长公主的橄榄枝都视而不见。盛庭安，我都打听好了，你自幼处境坎坷，那座居着你的小城，哪里比得上繁华的京城？你不该入乡随俗，摒弃从前，做金尊玉贵的驸马爷，不比做寄人篱下的赘婿要好吗？过去再不堪，臣的妻子亦是臣唯一留恋的，臣不会弃她。盛大人还废寝忘食地搜集翻案证据，在朝堂上为白家洗刷冤屈，你再也无需隐姓埋名，躲避藏匿了。并且这大包小包的礼物都是他孤零零地走遍大江南北，在每一个地方买的手信。他总想着有朝一日与你重逢，带给你一份欢愉。盛大人从来没有忘记你，更重要的是，他每天晚上，我都不稀得出他那泪眼汪汪的丢人样来。媳妇儿为何不要我？是我哪里做的不好吗？好家属，你真是本官的嘴替。盛大人还有心情装睡，想来无碍，那我便……别走，微微，你就不愿多看我一眼吗？盛大人，我需要的是相濡以沫的夫君，而非事事算清的外人。是你当初要放手，连油盐酱醋茶的每一笔都记得清清楚楚，让我与你一封放夫书。如今不肯两清的人又是你，究竟是为何？微微，我知晓你是因为我兄长死后才无可奈何的嫁给我，你只是将我当做了救命药，所以才会喝避子汤。
才会想着我若无法高中，你便换下一个赘婿。我都知晓的，这份感情我本就强求不得。你是千金之躯，更不该委曲求全。所以我原先不想因此束缚你一生，才会提出休夫一事。可当我金榜题名，重回扬州，还在你含泪送葬时，我后悔了。我只想要无戚巍巍，仍是世人眼中的金贵大小姐，永远肆意的活着。哪怕你不喜欢我，也要将你攥在手心，一生一世守护你，再也不让你掉眼泪。再后来，我将账目数目还清，并非要与你划清界限。过去我不想欠白家，只因我想堂堂正正地站在你面前。自以为这样，你或许就能喜欢我一点点，我们的婚姻就能是两情相悦，而不仅仅是一场交易。微微，如今我对你死缠烂打，在你眼里应当很是可笑。可我喜欢你，这个心你要还是不要，这辈子都在你这儿。就算你睡完我就跑，我也绝不怨言。重逢以来，贵为高官的盛廷安三番四次低声下气，如今更是毫不顾忌地在我面前袒露心迹。我恍然意识到，原来我与他的婚姻并不全然是相看两厌，两颗心也在渐渐靠近，有过恩爱欢愉。只可惜我为千金，他为赘婿时，我喜欢他，他以为我不喜欢他；我为孤女，他为权臣时，他喜欢我，我以为他不喜欢我。两个不懂爱的人，就这样患得患失，遗憾错过，每次都差那么一点儿。所幸如今时过境迁，我有了与人风雨同舟的勇气，他也无需再自轻自贱。呆子，别哭了，你听好了，我现在一五一十的告诉你。什么？原来那碗婢子汤事出有因，那番狠话也只是应付老丈人的。更重要的是，微微，你早就钟情于我，想要同我好好过日子。这个大哥哥最近怎么见了娘亲就哭唧唧的？小娃娃，你还不懂，男人不哭，女人不爱，男人的名分啊，是靠哭出来的。还有啊，你该改口叫他爹了。与盛廷安破镜重圆后，他非要我当着他的面将放符书烧得一干二净，仿佛连带着曾经那些嫌隙一并焚毁，更是时常高调秀恩爱，与我一同带着小璎珞这个萌娃出门炸街，打破了夫妻不睦、膝下无子的传闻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不久后他竟又一次拒绝了圣上回京城当官的提议，放着宰相之位不要。我不解询问，他却只是笑着看向我。京城规矩那样多，怎能拘束了我的微微？有你在的地方才是家。妻主是天，妻主是地。我这个小小赘婿呢，日后荣华富贵还需仰仗妻主，每月记得给我20两私房钱就好。后来新春将至，瑞雪飘舞，他收拾行李要带我回扬州过年。白家商铺还有13叔、邱丈房，老伙计们怎么都在？小姐，自白家翻案后，商铺也都解封了，盛大人将我们都雇回来，每个月付我们工钱。哦，至于这个商铺营地也都好好放着呢，等着交给你呢。原来父亲早就等着这一天，将所有的还给我，愿我喜乐无忧。一句此生不换，照耀我百转千帆，留一生孤注。阿爹阿娘要将我放在马车什么时候？怎么还不来接我？夫君，说起来你从未问过璎珞的身世，你就不担心她是我跟别的男人生的娃？她是谁的女儿我不在乎，我只知是你的孩子，我自会爱屋及乌。我是送的拖油瓶嘛！哼，弟弟不疼，娘亲不爱，
那我就找个未来小象昆虫玩。好可怜啊，小哥哥，天这么冷，你来我家吃团年饭吧。请告诉我，如果爱情像道菜一样，盘旋多少年该放几两？什么时候才加进真心的煎熬？